大风厂的厂房1个星期必须拆除，拆除不了，我跟市委拆你们的乌纱帽。这个光明峰的开发商一个都没好。哦，对了，倒是有人揭发说大丰服饰集团的老板蔡成功想跟一起行个贿，但也只是推测，目前拿不出什么过硬的证据。就这样谁呀？山水集团的老总高小琴。书记，其实蔡成功的把戏呢，我们早就看得清清楚楚。他呢，煽动工人长期站岗的目的，无非就是想利用工人来要挟政府。这个对于这副市场收拾他的钱，并没办法，就只能逼着我们一个一个退。这个把产权早就过户了的私营服装厂，厂房半年都开不了，什么问题啊？丁义珍收没收蔡成功的黑钱，收了多少？一定给我查，查清楚了，一把办理。好的，李书记，我们尽快找蔡成功调查，把蔡成功的背景调查一下。这后台到底有谁呀？想干什么呀？我不管是谁抓的他，不管他资历有多老，脾气有多大，都要一把办理。今天当着高总的面，我把话说了。大风厂的厂房1个星期必须拆除，拆除不了，我跟市委拆你们的乌纱帽。听见没有？谢书记。这工作